太难了。我们继续啊。那这个形啊，这个形就修这几个地方就可以了。如果液化一下的话啊，按照我刚才的思路，如果液化的话，这个眼睛给它压短一点。眼珠子啊，眼珠子往后再靠一点，眼睛给它压短一点。这个，眼皮给它垂一点，它是往下看的。这个地方陡峭一点。双眼皮可以再宽一点啊，因为它是一个，对啊，今天的新闻联播还会告诉你，今天的新闻联播大约会持续35分钟，对吧？好，这样子啊，这里，这里帮它弯一点。耳朵啊，大家注意耳垂啊。你们不要只管我，虽然教了你们耳朵内部的结构，不要以为你们耳朵能背出来就一定画的好了啊。还有很多细节，就是不同的细节要因人而异。你画释迦牟尼画一个这么大的耳垂，我没有意见啊。驼峰的位置没有那么低，所以鼻尖可以再圆一点，人中可以稍微长一点啊。下嘴唇厚一点，缩进来一点。好，这个背啊，这个背整个让它薄一点。这个被调整的同时，其他的像头发、脖子等等都会受到影响啊。我就不细搞了，你自己把这些受影响的地方调完了，你再去拉回去啊。好，看一下，只是微调啊，因为大的方向没有太大的问题啊，还是好看的，把它坚持啊，把它画完。白白同学，白白同学这个妹妹也好漂亮啊，又出现了一个漂亮的妹妹，完成度也很高啊。画的很不错呢。没啥，没有太多要调整的，直接给你啊。既然你这么优秀，我有一点啊，我这个人就是，我这个人当老师有一点和别的老师不一样的点就是，我比较追求，我比较追求公平。就是我所谓的公平是什么样的呢？就是对于那种底子特别差的同学，我可能会给予更多的鼓励一点。但是对于那些已经画的很好的、比较优秀的同学，我不会像一般的老师那样给你更高的标准，去更严格的要求啊。我觉得人家画的好，人家优秀，就是为了得到肯定的。你不能因为人家优秀，你不给他肯定，反而用一套双标，用一个更严格的标准去挑刺、挑刺、挑刺，搞得不开心。我觉得不能这样，好就是好啊，所以好就得夸。我个人就是这样的，我不会因为你画的很好来就吝啬我的表扬啊，反而给你就是一顿挑毛病，说你还得更严格的要求自己啊什么什么的。我个人不是这样的标准啊，所以这个挺好看的啊，画的挺棒的。然后如果要稍微再找一找这种小纰漏的话啊，哪些地方可以再注意一些呢？首先注意一下这个饰品，这个饰品的走势啊，你中间的这个地方啊，感觉有一点往下凹，你可以把这个饰品啊再压扁一点，让它顺着呢，
让它这个走势啊，顺着额头的方向让它鼓起来，鼓起来啊，要不然觉得这个东西太沉重了，把妹妹的额头直接给它压的凹进去了啊，所以这个地方注意一下。然后这个珠子的大小啊啥的呀，注意它的透视啊。好，这是一点。还有呢，人中可以稍微再短一点点，人中可以稍微再短一点，把这个鼻尖往下压一点。好，这个妹妹的神态也很漂亮啊。好，这个地方脖子这里注意啊，脖子这里注意。还是让它一个直，方向是一个直的。最后它的鼓出来是因为这个胸锁乳突肌的原因啊，让它往外有一个往外的趋势。就这几个小点啊，这几个小小的点，注意一下就 OK 了。你画的嘴巴就是更像那个张婧仪的嘴巴，张婧仪的，他们俩不是被说很像吗？但张婧仪的嘴就是上嘴唇啊，鼓起来的那个趋势更明显，但是也是好看的啊。张婧仪的嘴巴也挺好看的，周也的嘴巴，总之他们俩都是这种圆圆的嘴，张婧仪的上嘴唇更鼓，不错啊，已经很完美了。白白同学这个很完美了，下一个伊娜同学。好，她的这个妹妹的问题啊，首先从大的形上面来讲，那这个身体是有问题的啊，这个地方你要再观察一下。然后你看她的鼻尖，你可以这样观察她的鼻尖和她的肩膀，对吧？和她的胳膊和她的胸的关系。那看一下，对吧？然后看一下她的下巴，那看一下下巴和肩膀的关系，下巴和肩膀的关系，对吧？看一下这个耳朵和后脑勺，比如说这个后脑勺跟这个领子和背的关系，啊，看这些关系。然后你看一下她的脖子跟脖子的长度，半张脸嘛，脖子是半张脸的长度啊，也就是说这一段和这一段是一样长的，啊，脖子会不会有一点长，对吧？然后身子是不是有一点画大了啊？这个地方再去调整一下。另外呢，他的肩膀啊，大家要知道他的肩膀是一个这样子的，那肩关节在这里，这是胳膊，这边是胸，你要知道它的里面的逻辑啊，你不能因为它外面披了这种衣服啊，有起起伏伏，你就不知道它是里面是什么东西了，所以一定要搞清楚它里面的逻辑。然后这个妹妹看她的五官的话啊，看五官的话，这个嘴巴有一点，眉毛、眼睛是这个走势，嘴巴的这个口裂线有一点往上啊，有一点往上，那这个唇峰的位置啊，也是有一点点往上。然后这个妹妹的，感觉你把她的头发画的挺厚的啊，感觉她的，那这个发缝啊飞起来了，像套了一个假发套，看到没有？你的发缝，那浮在她的额头的上方了，啊，证明她这个厚度，头发的厚度有点太厚了。你的发缝应该是在哪里？应该在，你看这是额头嘛，应该在额头的这个中线啊，这样子走。所以这个头发啊，头发有点高于这个头骨了，这几个问题啊，还有这个后面的后脑勺顶的有点高了一点，顶的高了一点，你可以把这个圆头画的圆一点啊，
这样子圆下来，然后后脑勺顶在这里就行了。脖子也是啊，这个脖子画了一个这种大弧线，啊，这边显得它很粗，所以脖子应该怎么走？应该是一条直线啊，这边来一点点弧度就好了。那这里也是一条直的啊，并且你这个弧度稍微有点太往前勾了啊，稍微直挺一点，这样子，这样子啊，妹妹的背就挺起来了。往前倾一点点，往前倾就好了啊，不要这个角度不要太大，角度太大就变成驼背了。所以调一下啊，调一下怎么调？眉毛之间的距离啊，这边的这个鼻子，眉骨高一点，鼻子这里山根前面再弯一点，这个眼裂给它拉大啊，里面这只眼睛它拉大一点，这里要鼓起来啊，这个叫什么？卧蚕这里是往外鼓的啊，然后鼻子有点尖了，鼻子圆一点，嘴巴这个地方啊太往上斜了，压下来一点。啊，下巴也是有点太往里收了。这个台阶啊，这个台阶下的有点猛。下颌这个地方可以直一点啊，直一点，不要那么的凹进去，凹进去就会显得下巴过于突出啊，就会有科技感。然后脖子这个进来一点啊。你这个妹妹画的，就是我总觉得有点像谁，总觉得有点眼熟，像哪个演员来着？啊，脖子给它短一点，然后这个部分啊，身体的部分你再好好的看一下。然后把它的这个体型再抓准一点啊。好，头发有点厚哦，像我的一个朋友，我知道他长得像谁了，像我的一个朋友。这里那个额头鼓一点，头发不用这么的厚。对，连这个头发的厚度都挺像我那个发量很大的朋友啊。好，把它这里压下来一点啊。你看压下来挺多的啊，看这个边缘就知道。这个后面背结束了以后是腰啊，女孩子啊，这个背结束了以后是腰，它是要往里凹的，所以这个走势是这样子往里走的啊，是这样子的。好看一下，看修改前后，看到了吗？形的问题啊，身体这个形的问题还是有点大的，要再去好好的把它给找一下。C 同学，C 同学，我觉得你画的这个妹妹像陈都灵哎，有点像嘟嘟，有点像陈都灵，是个那种窄脸啊。五官的细节，包括颜色什么的，是比较细节画的还是蛮精致的啊。然后问题出在整个脸的配比上面啊，他的上半张脸比较写实一点，因为眼睛偏小啊，眼睛偏小，然后下半张脸有点大了，像那个谁，像张凌赫的亲妹妹啊，像张凌赫他妈妈生的。然后你看这个耳朵和脸的颜色，它不是一个体系了啊，不是一个体系了，不是说耳朵的颜色不能够偏黄，你看我这个耳朵它也是偏黄的，也是加了很多暖色进来的，但是你的这个饱和度有点太高了
感觉耳朵变成另外一个颜色了啊，灰度不够，不够灰。然后这个也是身体画的太大了啊，你们看一下这个身体，然后看一下这个鼻尖，鼻尖和胸口的这个落差在哪里啊？还有量一下，量一下我这个画面里面啊，量一下整个头的长度和这个下巴到这个画面边缘啊，它是这样的一个关系。那这个头的高度等于从下巴到这个画布边缘的这个长度，它是这样的啊。所以你看你这张图结束在这里就可以了。身体画大了一点啊，身体画大了一点。再加上因为这个头配这个脸来讲，这个头是略小的，略小了一点啊。这个头配这个脸的话，后脑勺还可以再饱满一点。那整个这个下庭画的有点长了，你看这一段，因为亚洲人的下庭是小于中庭的啊，你这么看是小的，其实还要再小一点。下面来给你稍微调一下，修一下。我会怎么做？首先呢，我会把这个嘴啊，你看这个凸出来的地方，先拉进来一点，然后把整个下巴再收小一点。你画的这个鼻子是一个很秀气的那种美人鼻啊。那这个地方呢，两个唇峰还是一高一低了。唇峰这个地方很多人出问题啊，一高一低。这边再凹进来一点。鼻子可以让它稍微圆润一点点吧。你们看眉骨的最高点在哪儿？看一下这个眉骨。你看我的这个最高点在眉毛的下面，我们看一下照片。你看到没有？眉毛的下面比较高啊，你把最高点画在眉毛的上面了，看到吗？它这里眉框啊，最高点在这个位置，所以它要改一下啊。这上面平一点，下面让它鼓一点，看到了吗？这个结构完全倒过来了。好，把它这里拉平，眼睛可以再鼓一点点。好，里面这只眼睛的高度给它拉宽一点，因为你整个眼睛画的其实都比较偏小啊，对于一个插画漫画来讲是偏小了一点的，这样就会容易显得脸的留白比较多会显得下巴脸大了一点。所以如果把眼睛把中庭放大把鼻子再拉长一点，中庭放大，然后眼睛放大一点，眉毛也跟着拉长一点，然后这边拉大一点。其实你看我没有改你的细节因为你的细节画的挺漂亮的眼睛的塑造眉毛眼睛的塑造颜色这种光影质感画的都还是挺不错的。下巴这里有点脏你下巴这一圈脏掉了，要用它的下面半边脸的颜色再给它抹一抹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这个鬓角鬓角离耳朵太近了，
好，这个头可以再饱满一点。耳朵的颜色我就不改你的了啊，自己去改。然后你看一下你这个，流苏啊，它不垂直啊，流苏直接斜着了，它不是跟那个脖子同一个方向啊，它是垂直的，地心引力啊，受地心引力的影响，它是垂直的。好，看一下前后，修改前后，看到了吗？啊，另外身体还是大了一点啊，身体大了一点点，把身体再缩小一点。如果我直接用这个帮你缩的话，缩成这个样子啊。好，看一下，给到了吧？看看这个 DX 同学，哎，你画的这个妹妹像谁呀？有点像那个，有点像那个《如懿传》里面的某一个那个妃子啊。你用了一个工笔的头发丝的画法啊。如果你要用这种工笔画法画头发丝，你要注意一个问题，就是你的底色，头发的底色不要选这么深，否则你这个肌理叠加不出来啊。你看你这个肌理只有在这个颜色很浅的地方才能够看出来，但是你看我画的这种类型的，可以看一下我画的这种类型的，它头发的头发的颜色都比较浅啊，这样才能够让这个发丝突出这个肌理，否则你画了半天就是有点浪费了啊，有点做了无用功，有点浪费的感觉。头发浅一点，头发的颜色整个浅一点，才能够把这个一丝一丝的这个体现出来啊，包括这个，你看头发的颜色不能太深太黑，否则这个一丝一丝的感觉就没了啊。然后他的问题也是眼距有点近了啊，眼距太近，眼距近呢也是因为这个三角形的感觉不够啊，这个地方不够陡峭，侧面的眼睛啊一定要让它前面这半边要压缩。你想想，对于一只眼睛来讲，对于一只正面的眼睛来讲，这是一只正面的眼睛，对吧？那你想想，对于一张脸来说，它压缩多少？你看正面的脸，我正面的脸转到侧面，我画不要画到一起啊，省得给你错觉。你看正面的脸型长这样，对吧？正面的脸型长这样，正面转到侧面，你砍掉了一半啊，这一半都没了。这一半被压缩到极致，压缩到什么？就是一线天。你看这里鼻子，鼻子在这里，压缩到只能露出来这么一丢丢啊，也就是这个绿色的阴影面积变成侧面以后，它变成了这个粉色的阴影面积，它变成这么一点，有这么宽啊，压缩到这么窄。那对于一只正面的眼睛来讲呢，你左半边右半边分开，那是不是同样的这半边你也要压缩到一个极窄？压缩到一个极窄才匹配得上这种关系变化，能 get 到吗？它也要压缩啊，也要压缩，所以不是说正面转侧面，你保留一个正面的眼睛的形状不变啊，只是把它另外一边遮挡掉
不是只是遮挡掉另外一边啊，你剩下的这边脸的东西，它也是有一个变形的，也是有一个透视的啊。所以首先啊，眼睛的变形要再剧烈一点啊。还有一个就是这个眉骨啊，眉骨的位置还是不够凸，然后鼻子又有点太出来了，鼻子太尖了，鼻子稍微圆钝一点啊。然后呢，这个眉毛的距离有一点点近，主要是眼距近了啊。眼距近的原因是你这块的压缩不够。嘴巴其实是好看的啊，这个嘴巴其实是可爱的，蛮可爱的。但是作为这张照片来讲，或者是对标我的这张参考图来讲，它的下巴后缩的有点多，而且侧面的下巴啊，你们记得这里要砍一下啊，这个地方是斜的，它不是一个尖尖的，不是一个这样子的。你看它的最低点在哪里啊？最低点在后面啊，然后这个地方是这样去连接的。我们看一下照片，看到没有？它是一个这样倾斜的啊，这样子斜过来的。好，然后下颌线的这个地方有点凹进去了，然后这个角有一点出来了，有点方，稍微有一点难相啊，有一点难相，不够秀气。再看看身体的部分，身体的部分也是略有一点啊，然后这个地方它是斜的，它肩膀在这儿啊，袖子是往下散开是斜的，有点大，然后这个地方的背的这个收缩的这个趋势，你要往腰走嘛，你要变成一个小蛮腰啊，它不是一个散开的啊，这个趋势要有。然后颜色的话，我感觉这个衣服上的勾线有一点深，然后这个绿色稍微有一点点脏了啊，绿色的颜色有点重。然后这个红啊，这个红色的饱和度可以再高一点，可以向嘴巴看齐，要不然显得整个衣服有点灰。然后勾线，肤色的勾线也是颜色有点重，包括这个双眼皮啊，这个双眼皮的这个线颜色太灰了，太灰了，没有肉感啊，没有肤色的感觉，有点灰了，有点灰，有点深了啊，这条线也有点明显了。好，把它调整一下，调整一下啊，看一下，首先呢，这个问题啊，今天是比较普遍存在的啊，眼睛的形状，侧面眼睛形状，大家还要再好好理解一下啊，好好再理解一下。这边线条再流畅一点，眼睛让它往后看一点。好，这个眉毛的距离可以宽一点，这边往前走啊，这个眼裂稍微大一点，然后鼻子啊，鼻子让它圆一点，人中可以稍微短一点啊，把这下面的饱满程度给它做起来，下面这个圆啊饱满一点，然后前面呢不用那么的鼓。好，这个磕唇沟凹的不要那么厉害啊，有一点点这个凹的趋势就好了，下巴不要太后缩，都是很细微的。这里给它把下颌角再抬一抬，然后这个鼻孔的位置不太对啊，鼻孔的位置要贴近这个边缘，看到吗？要贴近鼻尖啊，你的鼻孔位置有点高了。这边脸露的有一点点少，但是问题也不大，也 OK。你看这样改完以后会可爱很多啊，这个妹妹。
这边的眼睛可以往后移一点，因为你这边的留白比较多啊。我把前面改短了，你后面就可以拉长。眼线可以画长一点啊。所以其实我改完以后，你眼睛的总长度可能并没有发生变化，但是因为它的起点，你看前面的这个坡度，它的压缩的厉害了，它起点变得靠前了啊，形状发生变化以后，它看起来也是更侧了，也是更向侧面一点。这个眉骨可以在这里平一点啊，额头这边平一点，眉骨可以再鼓一点。这样嘴巴可以稍微再拉长一丢丢，这样就很好看了啊。看一下前后变化，身体我就不帮你改了啊，因为身体你可以参考那个我给你画的那个参考线，来看一下修改前后，看到了吗？好，其他的问题都不大了啊，身体的部分就参考我这个参考线来。好，今天的还有最后一个，还有这个 Melody 同学的Mandy 同学的一个自己的一个练习啊，这个也是画的很棒。这画的是谁啊？我感觉有点像宋茜。最后一张画的是你的一个朋友是吧？还蛮不错的啊，还蛮不错的。比较符合大众的审美，但是对我来讲，这张图感觉完成度不够高，完成度不够，是你本来也没画完对吧？我的建议是头发的颜色可以不用这么深，首先，头发可以再浅一点，让你的这个肌理感强一点，因为你的肤色，你看你的肤色选的本来就比我课堂上教的本来就比这个颜色要浅。看一下你的肤色选色，你看很亮肤色选的很亮，但是头发的颜色呢又很深，你看这个明暗对比拉的太大了，明暗对比拉的太大了的问题就会出在哪些地方呢？你的中间的调子铺的不够中间的调子铺的不够，因为你比如说皮肤这里除了眉毛眼睛，你基本上都是在一个浅浅的范围里面，你看这些颜色比较浅，对吧？然后到眼睛它又很深，所以从中间出现断档，你前面的肤色的部分都集中在这个色盘的前1/3，然后深色的部分的眉眼的颜色、头发的颜色又集中到了后1/3，那就说中间这一段中间这个1/3这一段断档了，这一段没有颜色你中间的过渡不够，所以就会显得它有点太突兀，就白的太白，黑的太黑，对比过强你会发现这个问题。所以我的建议是肤色的部分可以再压暗一点，然后把那个头发的颜色再提亮一点，这样可以在里面把细节做得更丰富。就算你不是为了做细节你平图也是好看的，整个画面会更和谐一点颜色上就是这样子的就是这个建议。然后从画面的形呀从形和神态这些方面来看，我觉得是还不错的挺 OK 的。我也不知道你的同学长成啥样不知道你的朋友到底长啥样。这个是一个比较好看的脸，是一个比较好看的脸。但是如果我要把这个照片往这种偏漫画的方向再去处理的话，是一个什么样的思路呢？就是如果你要放大眼睛如果你要放大眼睛，你同时大家就要注意放大眼睛的同时要拉大眼距，你不能只放大眼睛，你把眼睛放大了，眼距没有变化的话，那就是相当于对吧？三庭五眼中间那3眼，你就等于把中间3眼的比例打破了，就等于是真人的眼距加上漫画的眼睛的大小，它就不能实现1:1:1了就是这个。如果我要修改的话
要把它调得更梦幻一点。当然，如果你想偏写实一点，这样也是可以的啊。如果我要把它调得更梦幻一点，我会怎么走呢？我首先把眼距拉大一点，这样我眼睛就可以放大了。拉大眼距之后啊，眼睛，你看这边的留白空间都留给你，你就可以把眼睛画大一点，那就更梦幻一些啊，更梦幻一些。然后不知道你的朋友长成啥样啊，但是如果是我的话，我会把这个眉骨处理的再高一点。然后呢，嘴巴啊，我会让这个上下唇的这个递进再明显一点，让它上唇和下唇的关系再清楚一点啊。然后把磕唇沟画出来，这就是我刚才说的那个台阶啊，说那个台阶问题。然后下巴它收进去一点。我怎么感觉我改完以后有点像那个钟欣桐啊？鼻尖啊，鼻孔跟那个鼻尖靠近一点。啊，我会这样去修。然后脖子会稍微它直一点，我没有看到照片啊，没有看到照片，我会这样去调整。然后把它的额头啊，发际线再稍微往前挪一点。耳朵这个地方啊，注意这个耳屏，耳屏要跟它的下颌线要去相连接的啊，所以你的这个鬓角的部分和耳朵的这个部分画的有点宽了，我会把它拉进来一点啊。这里让它再饱满一点。看一下，就是处理的更漫画一点啊，比较梦幻，会比较梦幻一点。就是有的同学会你会有的同学会困惑嘛，对吧？我真人我画照片怎么让它画的比较那个比较插画感一点啊？就是可以从这几个方向去着手啊。怎么样？这是思路啊，这是思路。最大的思路就是把这个眼睛，如果我们画漫画追求大眼睛的话，一定要注意放大眼睛的同时放大眼距啊。把这个东西掌握了，你就知道怎么去调整了，学会了啊。好的，按照这个思路啊，把这个美化过的你的朋友的那个再给他看一下，他应该会比较喜欢。其实是保留了个人特色，以后用这种漫画思维啊，漫画思维、插画思维重新重组了一下比例。OK， 好，颜色啊，颜色我刚才提的建议你再考虑一下，把它的这个色阶再压缩一下，让它更和谐一点。其他的就没有什么了，我觉得这个肤色还是处理的比较舒服的啊，比较舒服的。然后如果你要增加它的完成度的话，因为你不是写实啊，你不是写实，你想让它梦幻一点，插画感强一点，你这个描边可以再重一点啊，参考这个描边可以再明确一点，重一点，那样让它有一个就给它一个平面一点、卡通一点的效果，就是把它的这个界限再定位的明确一点，就定在一个插画感啊、漫画感的这么一个氛围里面，就不会过于的去很像那种写实风格啊，就会让人家更加能够接受你对这个画面的一个变形的处理。好的，今天就到这里了啊，今天就到这里了。周五我会简单的再给大家讲一下关于身体啊，关于人体的比例，我们可以练习一个小线稿。
练习一个小的线稿。然后大家如果在这个课程的过程中，你们在画画的过程中有什么问题啊，还有什么新的想法啊，有什么想知道的啊，可以早一点准备，把这个问题提交给班主任，让班主任收集一下，我们最后再来总结一下我们的这个上课的思路，好吧？今天的课就到这里了。今天所有上课同学给你们一个大大的赞啊！大家能够坚持到现在非常不容易，我相信坚持了这么多节课的同学应该还是会有收获的，应该会在短时间内有一个挺大的进步的，为你们自己鼓掌啊！好的，那今天就到这里喽，我们下次再见啊，周五见我们，拜拜，大家晚安。